我认识的朋友和认识我的朋友都能够身体健康，万事顺遂。腾讯娱乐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刘宇宁，新年快乐！如果让你用一句自己的直播口头禅来推荐马年的央视春晚舞台，会来一段什么词？今年这个马年的春晚那真是没谁了啊！这凡是看过的人呢，都得说好，不看后悔一辈子那种感觉，真的特别棒。春晚3米高的升降台，站在上面表演是一种什么全新的体验？我觉得太紧张了。作为一个演出者去参加春晚，本身就会很紧张。最紧张的其实是从那个后台的等待开始，很早就要去后台等着嘛。前一个节目演，一直在看，然后看观众反应，想到今天又是春晚，等再走到那个台子上的时候更紧张。当那个台子再升到3米的时候，更紧张。音乐一响起的时候又会紧张。哦，我的天哪！而且那个走位啊，其实是比较复杂的，因为它有一个时间差，如果你没有卡到那个点走的话，那个升降台就降下去了，就会有很大的问题。这次春晚现唱《许我在少年》，如果带入你的人生经历，会怎么下你的独特注解？虽然现在年纪不是少年了，但是我觉得永远都会要有一个少年的一个心嘛，敢于拼搏，敢于追求自己的想要的东西，不断的学习，然后自信自强。还有一种说法叫男人至死是少年。宁哥觉得现在的自己哪些方面还很少年？就是喜欢一些好玩的新鲜事物，比如像最近的什么 AI 出来了。AI 影视出来了，然后我就特别想去研究，看到好玩的什么音乐之类的好玩的新的音乐，就会想要尝试，包括一些游戏，我也喜欢玩嘛。如果你自己能够再重回少年时代，有什么想改变的呢？让自己的体育方面加强一点吧。我的青春是没有什么太多遗憾的，因为该经历的都经历了，该遗憾的也都是珍贵的。那如果要向听众推荐一个最适合聆听许我在少年的时刻或者场景，你会推荐什么时候呢？可能是开学，或者是毕业，求学的这个路上，它可能会给你很多的力量，让你去思考一些对你自己有好处的事情。每次快临近春节都能看到穿红衣的宁哥，马年央视春晚的这身红衣服有什么小巧思吗？算是一个拙思吧，比较笨拙的思维。到了过年的时候嘛，喜庆的这种氛围，大家看了就会开心，就是尽量把身上都穿多点红色，导致就是差点把皮鞋都换成红色了。那对于喊话请把红衣焊死在身上，集齐9个红衣名召唤神龙的网友会怎么回复？我们家这些朋友，我的这些歌迷影迷们，他们可能知道我的一个点，我每次只要直播的时候穿红衣服，好像都会很神经，就是那种很癫狂，然后他们就觉得可能比较开心，所以这个东西比较期待吧。新剧《玫瑰丛生》终于要来了，请用3个关键词向广大网友推荐这部作品吧。好看，会引发思考。第3呢，主打一个疯狂吧，因为里面的所有的关系非常的复杂。一句话概括一下，这一群是怎样的年轻人？我觉得人性是复杂的，这个剧也是在讨论人性的一个东西，尤其对爱情观的一个东西。这些人呢，可能他们在演绎各自的角色的时候，演绎的一些事情，有可能就是现实当中正在发生的。那关于他们所做的事情和这个剧情，是否是你认同的3观？这是你自己要跟自己讨论的，所以这是一个很有思考空间的一个剧。每个人看完都会有不同的思考，有的人会审判，有的人会理解，有的人会懵，会疑惑。我觉得是很好的一个东西，他不会告诉你该做什么，他会告诉你这是一个现象。怎么会想到用这个造型跟大家见面的呢？我是一个东北人，我家东北那边就是我妈小的时候喜欢给我睡扁头，北方就喜欢给孩子睡扁头，所以我的后脑勺特别的扁，跟一个铲似的，跟我们家 Demi 似的扁铲。如果剪成那个短头发会非常的奇怪，就戴了一个假发。价值2500块钱的一个假发，现在假发很贵的。对，我看那个赶大集那些阿姨、奶奶、爷爷的，他们戴的假发都400-500呢。在设计这个人物的时候，还做了哪些准备吗？做了哪些功课？我都会去上网去看一些网友对这个角色的一个见解，看一下大家对他的讨论，所以你在演的时候，你就会有基于一个人物性格的底层逻辑去完成这个剧本上想要表达的东西。我自己整理出来的一套工作方式。去年开始推理吧和地球超新鲜都获得超高的好评，很多网友呼吁请把刘宇宁焊死在我们的腾讯综艺，对此你会如何回应？就还挺开心的，腾讯2个非常棒的综艺我都有幸参加，也很开心，在里边交到很多好朋友。那天我直播也说了，我说只要这2个综艺在开，他需要我或者我有这个荣幸去，我就会一直支持嘛。那第一次参与吕宗加大众游戏类节目，当时是带着怎样的预期去的呢？很神奇的一个心态，就是完全没有任何预期。我跟他们彼此之间都不认识，除了龚俊，我跟龚俊比较熟嘛。比如说你踏入一个公司，到一个新的工作环境，你要接触很多的陌生的同事、陌生的环境，你可能对一切都是未知的。从事这个行业以后呢，可能就会好一些，又有机会去接触一些我并不了解的人，而且要在一块生活，在一块出国去待。
其实是很期待我在当中我会有什么样的表现，我会有什么样的感受，但没想到这些人都是很合拍，很合我的性格，所以也会出现一些意想不到的好玩的事情啊，感动的事情啊。这个综艺参加的还蛮开心的，因为我从出道我也没有机会出去旅游，可以去国外名正言顺的旅游，领略美好的风景人文，跟一群朋友们，又有人包我吃住，就是很开心，很开心啊。跟老朋友东俊有擦出什么新的火花吗？老朋友擦不出什么新的火花了，我觉得是很感谢他的，因为你到了一个陌生的环境，其实要找一个出口嘛。比如说，我当时想的，如果有人欺负我，我就跟他说，我说哥们儿，有人欺负我会怎么样的，就会让你不自然的会产生一些安全感。如果一个综艺全是不认识的，你自己也会害怕是吗？我是一个需要在什么环境里就可以变成什么样的角色的。我在直播当中，我就是一个乐子人，在那个音乐舞台上就是一本正经的歌手，在演戏的时候，在剧组就是一个职业的演员。如果我在一个完全陌生的情况下，那我的斗志可能就会燃起来，让自己变到另外一个状态，面对所有的一切。有没有跟老戏骨红雷哥、乃文哥偷学什么表演技能呢？还真有，但是不想分享给你们。这可是我跟他们录节目的偏得，当然会有的。我们称之为的老戏骨，其实对于我来说是前辈演员。你会发现在表演上，他们很多东西其实在生活当中也是有体现的，一些肢体、一些表情、一些思考问题的角度。其实综艺里面多多少少有一些需要表演的环节嘛，你就能捕捉他们其实会放大自己的情绪，无论表情，通过头脑风暴思考的那种反转的搞笑点，全部都是他们多年作为演员的经验，这个都是潜移默化的就能观察到。我就特别喜欢观察这个东西。那跟陈星旭、王玉雯第一次合作也意外的默契，这个是为什么呢？因为人家都是很好的人，在那个特定的环境下，彼此都表达了非常足够的真诚。只要我感受到对方的真诚，我就会加倍的以真诚回馈他。他俩在我眼里就是很真诚的人，所以一聊我就觉得很舒服，很自然而然的就成为好朋友了。开推也进入到了第4季，听说这个节目你每年都很期待，每期都要反复看好几遍。我会在看节目的时候再去回忆一下当天发生了什么，这个地方我们在做什么，当时这个思维是怎么走的。开推特别神奇的就是每一期你都在扮演一个角色，它很爽。一天你可以成为一个角色，你可以去体验他的一生，这个人生是特别离奇，且还有一些就是悬疑的这种东西在里面的。作为一个男生，就对这种悬疑也好，科幻也好，未来也好，哪怕是有一些民俗方面的东西，中国民俗的这种微恐的这种东西，我就觉得也挺好玩的。马上要开录新一季，对自己提出什么新的要求呢？希望自己能够玩得开心，去感受所有的一切，感受案情，感受角色，感受身边的朋友。2026年最想收到的新年礼物是什么？新年礼物已经得到了，就这个啊，马上真的就送给你了。这把这送给我了哈，我最想得到，谢谢了。可以把它领回家。那马年立个马字当头的 flag 吧。马年我就希望我马上进组。